今天我们先讲一下辉达老板黄仁勋最近的一字千金啊，未来我们能不能发财就要靠他了。现在声明，今天的影片都是我的个人投资笔记，不做任何股票推荐，赚钱亏损概不负责。前两天辉达老板在 CSE 2026年大会上说了一句话，就存储而言，这是一个从未存在过的市场，很可能成为全球最大的存储市场，基本上承载着全球人工智能的运行内存。这个黄老板一喊，全球内存和硬盘制造商股票立即暴涨，闪迪暴涨了 27%， 美光涨了 10%。 我现在观察到，现在 AI 投资已经进入了美国淘金热的第二阶段，就是卖铲子和装备的人比淘金的人赚得多。当年李维斯牛仔裤就是在1853年淘金热的期间，用帆布做的坚硬的裤子卖给那些淘金者发的财。现在牛仔裤里面还有一个小口袋，就是当年放金子用的。现在这个 AI 也进入了这一个投资阶段，而 AI 的铲子就是容纳 AI 的数据中心。在2025年，美国数据中心总支出是5200亿美元。未来美国中长期的规划是在这个数据中心上投资超过 2.5 万亿美元，最高预计是5到7万亿美元。Meta 自己就承诺未来3年投资6000亿美元。OpenAI 也说现在要进行一个 1.4 万亿美元的长期建设，这个都是他们承诺要投资的。所以这些投资规模大家要知道是百年难遇的，我们这一生可能就遇到这一次人类的建设，下次这种规模的投资可能就要去火星了。建设 AI 数据中心呢，其中最重要的东西，第一个就是 GPU。如果10年前就跟着黄老板买他的股票，现在也是吃穿不愁，没有中年危机。而第二波其实就是从去年10月份开始，内存厂商的股票大涨，最高就是闪迪涨了5倍。内存其实有很多种，电脑中的内存条就是一种，内存条越快，这个机器人AI 反应的就越快。如果内存条不行，这个 AI 就是一个聪明的呆子反应特别慢，虽然智商很高嘛。未来的机器人、自动汽车，所有的全部都依赖这种高速的内存条。去年我有种预感，这个内存条要上涨，于是就赶紧花了1000多刀买了一台 32G 的5080电脑。黄仁勋最近还发布了一个革命性的突破，叫做 Rubin 平台，它的计算能力是 Blackwell 的5倍，推理成本是 Blackwell 的1/10。未来甲骨文、谷歌、微软、OpenAI 全部会部署这个 Rubin 平台。而 Rubin 里面的高速内存叫做 HBM， 目前只有 SK 海力士可以生产，美国的美光已经建厂了，但是要27年以后投产。野村证券就说，内存条这个预计是要在2028年才能大量的供给，这个价格才能降下来，所以这个内存条的周期可以到2028年。AI 数据中心这个内存的投资其实就2个公司， SK 海力士还有美光，而且他们是从26年到27年，还有2个大年。如何投资这2个公司赚大钱？接下来我就告诉大家一个硬核的秘密就是一个指数。你看了这个指数，就可以提前判断美光和海力士的股票涨跌。深圳有个电子市场叫做华强北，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？它是专门做中国电子芯片交易的，里面的老板现在都发财了，他们手中囤的内存条每天都在涨价。我现在搜了一下，淘宝 256G DDR5 一条卖1万多美金，不过现在是接货的少，出货的人多。大家想要投资美光或者是 SK 海力士，我在置顶留言给大家一个网站，大家可以关注里面的 DDR5 的价格走势。其实这个走势是在去年25年10月的时候已经开始有这个趋势了，当时一条 DDR5 是400块，到现在就是翻了5倍，大概是2000多块钱一条。还有这个网站的旁边有这个 NAND 跟 RAM 的指数，而这2个指数也是可以提前反映海力士跟美光股票的价格。关于 AI 的投资，大家可以记一个口诀，叫做短期缺芯片，长期缺能源，永远缺存储。按照这个逻辑，如果美国数据中心都投产完毕，那下一个重大的可以赚钱的产值可能就不是内存条了，而是能源。能源将是美国 AI 发展的一个非常大的瓶颈。之前的数据中心为什么没有开建？是因为特朗普上台以后才开始建造的，就是因为特朗普的美丽大法案。之前民主党人他们说天天要绿色环保，不能发展能源，要用风能之类的，那些能量根本不能支持数据存储中心。但是特朗普来了以后呢，就开始立法，大力发展美国的石油、天然气能源项目。而正是有了这些能源项目，美国这个数据中心它才可以有电力，才可以发展。美国现在控制委内瑞拉出产的石油和未来要控制伊朗的石油，最大的原因是他们要限制中国和俄罗斯的发展，尤其是中国是美国 AI 最大的竞争对手，
现在美国要控制中国的芯片，而在未来它也会控制石油到中国的出口。美国要必须加快石油的储备，因为这个是跟着昨天晚上的法令要把军费提高到 1.5 万亿美元的这个事情，未来可能要发生一些大事情哦。所以在内存之后，2027年、2028年下一个风口可能就是电力。这个我已经提前埋伏了，想继续听我讲这个发财系列的朋友，请一定要点赞订阅。我做这个频道其实不是为了观看量，而是为了我自己的研究，因为我要强迫自己形成一个习惯，就像是每天写日记一样，我要把我的思考和我的研究都记录下来，为的就是捋清逻辑，让自己在投资的时候呢有原则不冲动啊，这个是最重要的。现在我就说一下我对这个内存市场投资的想法。本来这个市场是闷声发大财，现在黄老板这么一站出来，全世界都知道了，散户拼命加杠杆啊，一天晚上就涨20%多。大家还记得去年的甲骨文吧？也是一个消息直接暴涨40%，那之后呢就跌成了这个样。AMD 也一样啊，都跌了。这个世界上没有一直涨的股票啊，肯定会跌的。我现在是埋伏了半导体指数 ETF SMH， 现在盈利也不错。这个指数就反映了全球半导体产业的走势。内存个股的话，我会看估值比较合理的美光科技。现在大的方向就是纳斯达克的估值已经是非常高了啊，38的 PE。所以啊，我想最近的地缘政治这么紧张，而且呢，美国一直在这个高点之上，所以啊，这个纳斯达克啊，或者是标普500可能会将来出现15%的 correction 啊，下跌。这个原因很简单啊，就是现在这股票一直都这么好，然后各种的概念都出来，一大群散户就拿着身家性命全部加热杠杆冲进市场。这个时候呢，只要有一点点的风险事件，比如说什么战争，或者是哪一个股票辉达这个财报非常好，但是呢这个预期不怎么样，这个市场马上就咔一下挤破头的卖单，直接就暴跌。但是我现在也不是空仓，有一部分的资金就放在那里，就等待这个投资的机会。投资就是一个等待的游戏，等大跌的时候才出手，这个收益才高。没有上车的朋友也不用着急啊，你可以使用的策略就是定投啊，一点点买，一点点买，等到大跌的时候再大量买，这个是最好的策略。如果还没有投资账户的朋友呢，我推荐在线开一个木木。除了住在中国的朋友，其他全球各地的，只要是能提供海外居住证明和护照的朋友都可以开。用我的推荐链接开户，木木有业绩啊，你也会得到新人大礼包、美股免佣金之类的，而且我也会得到木木的奖励啊，这是一个你好我好大家好的事情。链接我就放在了置顶留言。好了，今天就到此为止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